我是刚刚列车的那一班，2012年的2月4号，台北站的北站，7:32，班是1314，希望大家喜欢健康，新竹的。你说一下下面什么九百型938区间通。以及我的408次收听，发车将发动信号，台中的超值直达要3天行驶安面组，3010的皮蛋豆汤，或者带新人机上车，也在台中关闭车门。好，1314关闭车门，十里幺，拜拜。拜拜，再见喽！408次也关闭车门了，耶、yeah, ，还蛮开心的，对吧？哦，原本想要带131又死定，对吧？又拍不到408，哎，哦，抓一下那个，然后结果哎，抓有拍到，虽然是隔着一个月台，但是还不错，说，哦，再关闭车门一次。大概误点了3到5分钟吧。嗯。408次再见了，拜拜。408次收听，报在电话中央台中。好，然后3天行驶安排组3010哦，这皮蛋都不能用。能够带新人机来上。在台北站十里哦，感谢支持，再见，拜拜。